大家好，我是一朝哥。家里的冰箱、空调是怎么工作的？先一招介绍给大家。说什么核心技术，人人都可以掌握，请点赞收藏。制冷剂气体被压缩机从进气口吸入，经压缩机压缩成高温液体，进入冷凝器管路中释放热量，经过干燥过滤器把管路中的水分和杂质过滤掉，经毛细管节流以气体方式进入蒸发器，从而吸热降温，如此循环，从而达到了制热制冷的目的。关注一朝哥，每天给大家分享最实用的生活小妙招。谢谢大家收看，明天见。